后来乡亲啊，故宫的国宝肉形石，今仔日开始伫中华园美术馆来展出。这个外形进行控肉的肉形石，来到控肉饭的故乡中华来展览。市公所把握机会来推广着控肉饭，特别整理公布15间控肉饭的名店，搁来举办抽奖的活动，要来一场国宝甲美食互相友台人气。故宫国宝肉形石到中华园林美术馆展出。不是吃控肉？是啊。有没有很像？很像。肉形石是无透明的石翠，一连一连，顶层被转一点一点了染色，或者个石头看起来敢若浸过豆油同款，袂输是一块控肉。肉形石到控肉饭的故乡中华，主办单位嘛抢这个人气，看完肉形石转卡，就送你一碗控肉饭。小小的控肉饭真香，中华控肉饭全台有名。白饭顶面这块控肉有肥有瘦，真 Q， 入口随滑。也用的爱来加，用的爱来加，香的加，真的很厉害，这样厉害，就是居然有24小时都有控肉饭。中华是全台湾唯一24小时拢有使食到控肉饭的所在，因为控肉饭是中华出名的在地美食。市公所阁特别设计一张食控肉饭的地图，公布15间控肉饭的店名，阁分5个时段：透早、中昼、下晡时、暗时甲半暝，营业时间拢写甲清清楚楚，互民众参考。中华控肉饭非常特殊哦，有用一个牙签来串起来，把那个皮甲上好食的油，甲这个正肉把它串起来，才能分散掉。这是彰化控肉饭的特色。中华人爱食控肉饭，是因为早期以农业为主，美食甲猪肉是农民的主食。所以讲，一碗食会饱，佮香港讲的控肉饭，是在地人透早活力的来源，演变到即马变成真侪人上爱食的平民美食之一。这摆肉形石到中华展出，市公所嘛无放过这个推广控肉饭的机会，甲国宝的肉形石的拼场互相冲人气。